心脏造影不能随便做，5大风险要清楚，6类人更适合做造影。大家好，我是北京广安门医院的王颖辉大夫。很多人看到我的是科普视频就划走了。我知道我的视频没有唱歌跳舞的视频有意思，但是没关系，哪怕只有1个人关注我，我都会觉得自己的视频是有用的，也会坚持和大家分享一些健康知识。今天就跟大家聊聊心脏造影，并不是任何人都适合做心脏造影的。造影存在5大风险，同时造影也不是怀疑心脏不好就要去做，一般有6类人群才适合做造影。第1大风险是辐射风险，大家平常就担心拍片子做 CT 有辐射，况且造影全程是在 X 射线底下完成的，所以造影的时候我们作为医生才会穿铅衣防辐射。第2，血管损伤风险，整个造影的过程中借助导丝、导管，通过人的动脉血管来完成，这个过程就有可能损伤动脉血管，比如引发血管痉挛、血管夹层、动静脉漏或者形成血栓等。第3，出血风险，这里面所说的出血包括皮下出血和身体内部的血肿，也就是肿起来了。如果这种出血没有及时被发现和处理，严重的话可能导致组织坏死，甚至要截肢。第4，造影剂风险，造影剂可能会引发过敏反应，如果使用过多还可能给肾脏带来负担，甚至会造成造影剂的肾病。第5，心脏风险，造影导管会到达心脏的开口处，如果放置不妥当，最严重的后果会刺激心脏诱发室颤，导致心脏停跳，还有可能撕裂心脏动脉的开口，引发心肌梗死。那哪6类人适合做造影呢？第1，有严重的冠心病或心肌缺血症状的人，比如说运动实验是阳性的，也就是平板实验，做冠脉 CT 显示有重度的狭窄，或者新发的心电图出现完全性的传导阻滞。第2，心肌梗死的患者。第3，药物无法控制的心绞痛的患者。第4，部分先天性心脏病的手术前的一些患者，比如先心病或者瓣膜病要做手术，外科手术要排除心脏血管的疾病，就需要做造影。第5，猝死生还者，就1个人猝死了，但他非常幸运，心肺复苏成功了，那就得去做个造影，看看是不是因为心血管的严重狭窄导致的猝死。第6，几种不明原因的情况，像不明原因的心肌病、不明原因的左心衰、不明原因的心律失常、不明原因的胸痛，就是其他原因都查了一圈，没有找到这4种疾病的根本原因，那就去做一个造影，排除一下，一般就能找见原因了。总之，心脏造影属于有创检查，既然是一项手术，就该遵循适应症，有必要做的时候再做，这样才能在有效诊断的同时，最大程度避免不必要的风险。以上内容您都听明白了吗？